咳而上气，喉中水积生，涩干麻黄汤。那你如果不是乡下出身的话，你说这个水积生怎么叫水积生，对不对？哦，你搞不清楚啊。好，他形容嘛，哈，可能当初张仲景他们家就住在池塘旁边，那个水鸡在叫，哎，就是这个声音，那就把它写上来。好，那水积生，那这个你不用去担心它，最主要你要知道什么时候是使用涩干麻黄汤。涩干麻黄汤呢是专门设计起来，这个很好用哈。寒、饮、咳嗽，哦，用这个涩干麻黄汤，专门是寒饮。也就是说，你如果是看到热，就根本不可能是涩干麻黄汤，一定是寒饮。好，寒饮。那寒饮的咳嗽呢，肺呢持续是扩张的状态之下，比如说吸气，它吐气就吐不出来，因为那个肺都张在那边，好，没办法吐气，持续是扩张的状态之下。那这个涩干麻黄汤呢，它的来源呢，就是从小青龙汤来的。好，小青龙汤呢，好，把白芍、好甘草拿掉，炙甘草2个，好拿掉以后加上紫菀，好冬花、款冬花，好涩干，好就是我们现在讲的这个涩干麻黄汤。这个涩干麻黄汤呢，你看这个剂量，涩干麻黄好，这个细辛啊、紫苑啊、款冬花啊，好这个，好，那使用上面用的很多，好用的很多。诸位在看咳嗽痰饮的时候，我们常常会问病人：你咳嗽气喘，请问你是吸气困难还是吐气困难？病人说：哎，吸入困难。吸入呢为肾，吐气困难呢吐，哦，吐出呢为肺。肾如果肾气很正常，好，肾气很强，你吸气的时候从鼻子气一路就会到气会到肾脏去，好，所以肾脏可以纳气，所以因为肾可以纳气，所以肾为肺之子，好，肺气会下降，直接会降到肾脏里面来。当你肾脏有问题的时候，你吸气就吸到肺就出去了，就没有办法吸得很深。好，同样的吐气的时候是肺，所以如果这个病人呢上气，比如说咳而上气，他是吐气，哦，非常不好吐，我们就知道是肺的问题，啊，肺的问题。那涩干麻黄汤呢，因为是寒饮，所以病人一定没有口渴，对不对？一定寒饮，然后舌苔是白的。好，那一般来说，只要有咳嗽，我不管你是虚热还是寒饮，大部分都晚上3点到5点都是会醒过来，不能睡觉，啊，就是因为这个好肺里面有问题。那这个处方呢，我曾经用这个处方治疗10几年的咳嗽，哈，气喘一下就好了啊，所以你只要用对，啊，非常好用。